電玩遊戲周邊產品品牌 Sordus 推出專為電玩遊戲玩家而設嘅 Sordus SA906 耳機，除咗提供高舒適佩戴質素外，更採用多方位7.1環迴立體聲音效，令遊戲玩家喺進行遊戲嘅時候獲得更大嘅滿意度，臨場感覺加倍呈現。Sordus SA906 電玩耳機採用黑色仿皮革光滑表面嘅 17mm 加厚面墊耳罩，並採用人體工學設計，頭帶加上4片舒適後面，同埋提供9格頭帶長度調整，用家可按個人舒適度自行調校。外殼以黑色仿鋼琴焗漆，配以紅色磨砂 PSV 橡膠製成，而重量約為384g，唔會令用家有頭頂受壓嘅感覺。為咗提供真實場景效果，耳機嘅音效驅動單元為 40mm， 內建嘅音效卡模擬 7.1 聲道，增強多方位音效，令用家能夠喺遊戲中清晰分辨出聲音嘅位置。靈敏度為111dB， 正負 3dB， 1kHz， 抗阻率為32盎，正負 15%， 頻率響應由20Hz 至20000Hz， 並採用高保真鋁瓷為揚聲器物料，最高達50mW 效率，於遊戲或者觀看電影嘅時候真實感大幅提升。同時 Sordus SA906 採用內建指向性麥克風，頻率響應由100Hz 至10000Hz， 靈敏度為 62dB， 正負 3dB， 信噪比為 58dB， 讓用家喺遊戲中同隊友通訊清晰無阻。耳機採用長度達3米嘅連接線，以紅黑色 3M 編織尼龍纖維包裹，而且有 USB 直接供電，大大提升其耐用性同埋靈活性。耳機右側加入旋鈕式音量控制、震動開關同埋麥克風開關3樣功能，方便用家調節音量。Sordus SA906 另一賣點在於內建重低音震動器，兩側加入各一顆 30mm 震動器，隨音效中重低音時產生震動，效果更為震撼。加上巨大嘅耳罩令內在空間更廣闊，令重低音效更低沉厚實，用作遊戲或者觀看電影均能提供優秀嘅現場感。